敢跟我美福利对打，那他们就应该心里有数，等着被我踩到土里吧。没想到高采薇直接直通老板层级，美福利跟新运动两个只能选一个，我会怎么选？可以发现你对政治的热情并没有消失，你是喜欢政治，甚至可以说是享受政治。这一点，你不要再欺骗你自己。三立多台30频道，周一至周五晚上8点，一个屋檐下，十全补醋。